娱乐圈另外一个焦点就是呢，琼瑶的爱情片《新还珠格格》将提前上档喽。好，这一回呢，这次请来啊，曾经演过这个剧的林心如来演剧中的女主角紫薇的妈，让还珠迷哦好开心、好兴奋。但是有燕子迷就觉得好遗憾了，为什么赵薇没有来演小燕子的妈嘞？好，答案是被琼瑶婉拒了。为什么？原来对这样状况，琼瑶就透露说，当初的确有透过这样的想法，但是因为当时呢，赵薇刚刚生产完，所以不适合在剧中来演出。